而对于北市府来说，要面对的难题之一，应该包括了停工一年多的大巨蛋。北市府和远雄目前双方依旧是为了公安问题僵持不下。台北市府今天召开了记者会，开出最低底线，要求远雄将大巨蛋全区的140,000容留人数降到只剩下90,000人，不仅要增加办户外的避难空间，而且这个消防通道也得保持8公尺等等的条件。那么对于北市府这样的条件，远雄能够接受吗？似乎是意料之中，远雄强硬回应，绝不买单。所以我们一直不了解说到底远雄在过去这一年当中到底在服务什么。在提大巨蛋，台北市长柯文哲嘴上挂着无奈还是无奈，但可也没轻轻放过，因为停工一年多的大巨蛋和远雄公安瞧不拢，北市府干脆先底牌。经过模拟，我们建议呢，这个大巨蛋的园区可容受的总人数了，不应该是140,000，是必须降到90,000人以下。我们要问他这个90,000人的依据从哪里来，基本上人数跟面积是按照建蔽率跟容积，你把一二楼的商场都净空之后，两边一楼的楼地板面积也不一样高，那根本对于逃生来讲毫无帮助。对于北市府开出的底线，远雄可不买单。摊开看，为了要降低容留人数，北市府开出条件，影城、商场、办公大楼和旅馆4栋一楼全都得净空外，大巨蛋主体一二楼也得改为开放型空间作为容留空间，下沉式广场也必须扩大，连通到园区外头。不止如此，消防通道也得保持8公尺。强调，不管是远雄复工，还是后续找谁来接手，七项安全基准绝不让步。并不是某一个人可用他的生命保障就可谓为大巨蛋就是全世界最安全的巨蛋。台北市政府并不是在替远雄做设计，但是远雄避而不去解决，让这个巨蛋一直摆成烂蛋。从一开始的情境模拟的假设就是错的，那更不要说那个什么七项基准的乱七八糟。如果说这样的标准在当时的契约法律在经过自偿力的试算之下能够来营运，那如果说有其他的这个厂商，他觉得可以接受，他就贱价买回之后，请其他厂商来经营。对北市府公安底牌，远雄毫不领情，双方各说各话。尽管北市府口口声声说不打口水战，但大巨蛋依旧陷入僵局，早沦为外界笑柄。欢迎新闻廖文普、吕嘉恒台北报道。